原来空气炸锅也能做烧饼，又酥又脆。搅拌均匀，手抓饼对半切开，包入牛肉馅料，压扁，撒上白芝麻。空气炸锅180度，20分钟，中途翻面。香喷喷的牛肉烧饼就做好了，捏一下，嘎嘎脆，香喷喷的，太好吃了！你可以来试试。